5月11日，张雨绮在微博上晒出了自己的素颜健身照，并写道：“听说你们不喜欢我的自拍。”照片中的她香汗淋漓，面色红润，盘腿坐在地上，大胆露出傲人事业线。还不冲过来，大力的把握它！自从在4月底发了一条“我没胖，没胖，没胖”的微博，暗示自己长胖之后，张雨绮便马不停蹄地开始了健身。如今看来却有成效，网友们纷纷评论：“有勾必火，天使的脸蛋，魔鬼的身材。”还有眼尖网友注意到了照片中张雨绮身后的超大鞋柜，密密麻麻的各式鞋子让人十分羡慕。鞋子还敢再多点吗？后面那鞋柜也是圆满了。